大家好，随时随地想顶就顶，想洗就洗。您现在收看的是想顶就顶频道，想顶就顶栏目。我是和平啊。最新的消息传来，川普总统啊，同样的也签署了一个根据美国的法律宪章所赋予给他的权利，包括宪法赋予给他的权利，他签署了一个针对微信和他的母公司腾讯的一个行政命令。这个行政命令对腾讯啊是一个非常沉重的打击，甚至可以说他的打击不亚于啊抖音。原因是腾讯的经济实力啊，腾讯在美国的个人投资啊，腾讯在美国的很多的企业都会受到相应的规范啊。这个规定就是啊，这个命令啊，45天之后啊，美国的任何的个人啊，包括啊，公民、绿卡或者在美国国内境内的人，和美国的实体啊，包括公司，都不得和呢腾讯和微信做任何交易。这就意味着微信啊和腾讯的相关产品在美国只有45天寿命啊。那么很多华人其实早就有心理准备了啊，有人居然还去上书白宫求白宫给他一个生路，根本不知道川普总统早就有灭掉微信之心。因为微信啊是对美国的价值和信息造成非常大的扭曲的作用，而且同时啊大量的搜集这个美国人、美国居民在美国国内境内的人的个人的资讯啊，对美国的国家安全啊，这是川普总统讲的啊，对美国的经济啊都造成了这个威胁。所以呢要采取紧急状况法去限制这个腾讯和微信及其产品微信啊在美国的活动啊。这是一个啊可以说是惊天震地的一个消息。因为我跟大家讲了啊，那么对于一般美国人来讲啊，他们更在乎抖音，对于华人来讲啊，微信已经有巨大的依赖性啊，有巨大的依赖性啊，不但是得到资讯的一个最主要的途径啊，同时呢这个也是跟亲友联络的主要工具。但是在海外的华人啊忘记了这些资讯啊是受到了限制。有无数的人告诉我，在过去这些年他们在微信的账上账号轻易就被封锁，就仅仅他们转发了一些这个信息，而且各等资讯，不管你是有名和没有名，这些资讯都有可能流入到中国的警察之手，成为未来定你的罪，强迫你做他们的这个事情的威胁你的一个有力的工具。微信对海外的华人价值起了极大的
扭曲和误导的心理足印。很多的海外华人到了海外，不像残疾的华人去接受海外的自由自信，他们几乎被这个微信所控制，而微信上面所传递出来的这个信息都是经过你应该限制的，而且因为有这个 APP， 有这个应用程序，那么呢你的行动很容易被某些机构所掌握所操控。甚至有人还传说过，说有一些应用程序中国的可以自动启动这个录音系统，让你的一些个人的活动、私人的活动、不能公开的活动信息被这个窃取。这很显然是违背了美国的法律，美国的很多州的法律是你进任何没有经过法官同意的这个录音活动那都是呢，如果没有经过法官同意这就是违法的，这是侵犯个人隐私的这个犯罪行为。中美之间不管怎么产生冲突，但是很显然美国是一个言论自由的国家，而是中国没有，但是中国恰恰利用美国的开放体系，把自己的病毒的信息传递到海外，而且用这个微信的工具对人们的行为思想明显进行了控制。我在半年以前甚至更长的时间我就跟我的观众讲过我觉得最需要打击和限制的就是微信。我没有想到当时我的一句信念真的是变成了现实。没有了微信，海外有很多的自由的社交的媒体跟大家响应，跟中国大陆的亲友电话仍然是顺畅称的，对吧？完全是顺畅的，没有问题。还有极大的很多社交媒体也可以使用，而且何况呢你进入到了海外，没有必要也不应该有太多的心思放在中国，虽然亲情是可以理解的，但是如果真正亲情是那么重要回到中国去生活也是一个选择的方式。但是川普总统这个针对微信和腾讯的这么一个行政命令比这个针对这个抖音的行政命令要更复杂一些，因为腾讯这些年在美国有很多的投资，只是我们不知道我们并不了解，因为腾讯已经是个庞然大物它的发展是多方面的那么现在这个行政命令针对的不仅是微信和腾讯的母公司，也包括腾讯的任何子公司合作合资企业都会受这个行政命令的这个制约。那微信的命运怎么样呢？是卖给美国人还是把它关掉呢？美国的长臂法在这个里面起多大作用呢？你是不是微信在其他地方进行活动也会受到美国总统的这个行政命令的影响呢？
当然今天在往年往事的节目中间啊，往年往事的这个节目中间啊，这是另外一个命令啊，他同时签署了另外一个命令，除了抖音以外另外一个命令啊，大部分的条款啊都是差不多的啊，大部分的条款都差不多的，但是呢这个啊这个啊惩罚的范围影响到了华人要比抖音严重很多啊。那么这些川普总统的这个行政命令啊会遭遇到什么样的挑战，法律上有没有，因为我刚才讲了啊，在腾讯公司投资了这么多公司，难道那些公司也会受这个法律影响吗？但是根据行政命令确实是这样。另外一个就是根据国家紧急状况法的这个行政命令啊，它不是一个紧急性的啊，不是一个啊无限期的一个命令，它是一个有期限的命令。那么这个期限啊一般是一年，那么如果新的总统啊他不延期，那么这个法律可能就失去效应。所以这都是一些啊一些变数。哎，在今天啊我的朋友就跟我讲啊，实际上微信这阵呢啊掐不死他，还是有很多办法啊可以在美国生存下来。但是根据刚才我所看到的行政命令方面的条款啊，任何的这个逃避规避这个行政命令对这个微信和腾讯的啊限制的行为啊，都是触犯了这个行政命令的这个规则，也就是说会受到法律追究啊。这个法律具体怎么追究呢？商业部啊司法部啊可能他们中间有更细致性的啊这个指引。我跟大家啊紧急播报了这条消息啊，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啊这个点赞，这个我也把这个行政命令啊给大家看一看。中国的庞大的这些电信公司啊都面临到啊这个美国的惩罚。但是呢昨天所讲的中美之间的断网行动还只是停留在了倡议的阶段啊，还只是一个提议，因为它涉及的面太宽广了。但是针对抖音和微信的这个决定啊，今天就下达了啊。对微信的这个处罚的这个条款，我还需要呢花时间来啊跟啊消啊这个消化它啊，有新的感想啊，然后呢再向大家进行播报啊。谢谢大家点赞，谢谢大家。随时随地我会回来，再见。